绿蚁新醅酒，红泥小火炉，晚来天欲雪，能饮一杯无？先生姓白，名居易，字乐天。今虽折左远郡，而官品至第五，月俸四五万，寒有衣，饥有食。一篇长恨有风情，十首秦吟尽正声。世间富贵应无分，身后文章何有名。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。送君千里，终有一别，保重啊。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发。寻声暗问弹者谁，琵琶声停欲语迟。千呼万唤始出来，犹抱琵琶半遮面。转轴拨弦三两声，未成曲调先有情。弦弦掩抑声声似，似诉平生不得志。低眉信手续续弹，说尽心中无限事。青拢慢捻抹复挑，初为霓裳后六腰。大弦嘈嘈如急雨，小弦切切如私语。嘈嘈切切错杂弹，大珠小珠落玉盘。见观莺语花底滑，幽夜泉流冰下难。冰泉冷涩弦凝绝，凝绝不通声暂歇。别有忧愁暗恨生，此时无声胜有声。银瓶乍破水浆迸，铁骑突出刀枪鸣。曲中收拨当心画，四弦一声如裂帛。东船西舫悄无言，唯见江心秋月白。沉吟放拨插弦中，整顿衣裳起脸容。且慢，姑娘何方人士？此言本是京城女，家在蛤蟆陵下住。十三学得琵琶成，名属教坊第一部。五陵年少争缠头，一曲红绡不知数。钿头银篦击节碎，血色罗裙翻酒污。今年欢笑复明年，秋月春风等闲度。弟走从军阿姨死，暮去朝来颜色故。
门前冷落鞍马稀，老大嫁作商人妇。夜深乌梦少年事，梦啼妆泪红阑干。我闻琵琶已叹息，又闻此语重唧唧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我从去年此地经，谪居卧病浔阳城。浔阳地僻无音乐，终岁不闻丝竹声。今夜闻君琵琶语，如听仙乐而暂明。莫辞更作弹一曲，为君翻作琵琶行。感我此言良久立，却作促弦弦转急。凄凄不似向前声，满座重闻皆掩泣。座中泣下谁最多？江州司马青衫湿。